Hello， 你们好，我是连佑。哇，今天天气真棒，真棒，太阳也好大，好大。那是不是很适合改造一台纸飞机出去玩呢？但是普通的纸飞机是不是有点太单调了？飞机它就是要会喷射，所以呢，我要用我特制的纸飞机加上水火箭，这样就可以做出我们的喷射纸飞机。应该啦，那我们开始吧。哇！那我们就开始飞吧，飞吧！先来测试它的一般的飞行能力。3、2、1，好了，现在顺风，居然真的飞了起来哎！快坏掉了，所以呢，使用它的喷射器。这是只有用空气的，来喽！3、2、1，来喽！水火箭版本，3、2、1。这次呢，灌了比较多气。3、2，烂透了！完全不行的。2号。威力加倍，也更坚固，一定会飞得更好的。来吧，来吧，开始！好了，各位，3、2、1，